穿你我的约定，沧海桑田不过在我，在我想你的瞬间，上秋碧落，只为寻找，只为寻找你的温柔。这一秒的誓言粘住岁月，就这样的纠缠了千年。年岁看不见，爱痛在心间，为了看你一眼，我愿等上万万年。年岁看不见，爱痛在心间，为了看你一眼，我愿等你万万年。你要说什么呀？牛郎，我的主人，我的牛皮可以带你上天。牛哥，你说什么？牛哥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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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怎么了？你怎么了？牛哥，你为什么要离开我呀？为什么？牛哥，你快醒醒！牛哥，牛哥，牛哥，牛哥！天哪！你为什么要这样对我？牛哥，牛哥，牛哥！牛郎，我的主人，我的牛皮可以带你上天。牛哥，我们真的能上天吗？坐稳了，不要怕。
子音，娘娘娘娘，子音。子音，娘娘，牛郎哥，子音，娘，子音，娘，站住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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子音，娘娘，站住。压下去。是。母后，你听我说，母后，母后，就你看在亲情的份上，我知道牛郎哥只是个凡人，不过那两个孩子是我的骨肉，也是您的外孙呢。我求求您放过他们，我求求您了。把他压下去。走走。母后，两个孩子才三岁呀、啊，母后，母后，母后，你听我说，母后。赶快帮我去看看牛郎跟两个孩子，他们被天河挡在南天门外，一天一夜没吃东西了。天庭那么冷，乱云飞动，
不知道他们是生是死啊。南天门派来重病把守，我出不去啊。你别这么着急，你若是病倒了，他们就更没人管了。三妹，啊，二姐，三妹，不知母后要怎么处置你，我真为你担心啊。你帮我看看他们父子三人，帮我送点御寒的衣物、食物也行，玉液都可以的。你也糊涂了，他们都是凡人，我们的这些东西他们哪能用得上？再这样下去，就算母后不处置他们，他们也难以活命。母后这次是铁了心，各个地方都加强防守，任何人不许出去。全部的错都是我一个人的，他们是无辜的。三妹，我明白你的心，可是我也无能为力呀。父王呢？父王可以帮我的。父王不方便来看你，你这件事情惊动太大，整个天庭都密切关注，他要避嫌，不能徇私。但是你放心，他不会坐视不理的。二公主，听说王母要召开盛大天宴。是啊，还让我准备了不少玉液，请了不少仙家，东南天王也要来，连西天王都要来呢。王母这个时候召开天宴，她想干什么呀？母后把我关在这儿，不审我也不处置，她心里到底在想什么？多谢各位天神仙家的赏光，更要感谢表弟的御驾光临。表姐邀请，我一定要前来。姚姬夫人最近好像瘦了吗？是不是有什么心事啊？不过瘦了倒是更标致了。
众仙家们都到齐了。陛下，你是不是讲几句啊？既然都到齐了，那宴会就开始吧。好吧，那就开始吧。各位天神，今天能请大家来参加我天庭的盛会，真是高兴。近日我天庭出了不少事情，所以借此机会，我要惩罚造成这一切的罪魁祸首。天有天规，家有家法，王子犯法与民同罪。三女私姻之女星，私自配婚，嫁与凡人，又间接害死火神祝融，且欺瞒天将，隐瞒事实，实在有辱我天庭的颜面。罪不可恕，必要重罚。司音，你有什么话要说吗？司音从下界那一刻开始，早把生死之之度完。王母如何惩罚司音，司音都会坦然接受。死性难改。陛下，您呢？您有什么话要说呀？司音，你还有什么话要说吗？我只求在我死前可以见夫君以及一双儿女最后一面。不行，什么时候还想见人间的凡夫俗子，把我天庭的脸面都给丢尽了。我看就依他吧。表弟，你说什么？我是说，在离别之际再见自己的亲人一面，也是理所当然嘛。连表弟都替他说情，那我就恩准了。把他带下去吧。是。请。好了，我们大家难得相聚，来，请饮玉液仙酒，喝。
天河，你为什么这么无情？你为什么割断骨肉亲情？你难道没看见丈夫要妻子，而你要母亲吗？你别再留了，给我停下！ 好，你既然要割断我们一家，我要咬干你的水，我咬不干你的水。金钩花妹，快点帮爹舀水，舀干了就能见到娘了。不，不想。快帮爹舀水啊！ 天河那边娘在等你们。 仙家，来，别停下。好酒当前，没取月耳。来来来，让我们干杯。 继续干杯，来喝。哼！我们把话扯明了说，你这一招可真够狠的。你不过是想惩罚我的那段情，那你就冲我来。 不必对私音如此残忍。哼，瞧您说的，您可是天上的一天之主啊，怎么能说这话呢？陛下也没有什么对不住我的，我何必要惩罚陛下呢？您说呢？你。 我做的事情我自己来承担。陛下，陛下，不可呀，不可！你就放过他们一家人吧。 陛下，你到底是怎么了？今天是高兴的日子，当着众多天神仙家的面，你这是干什么呀？你别跟我装糊涂了，你真要我死在你面前吗？想不到。 这段情竟然导致如此，尊贵的王母陛下，一切由我而生，因我而起，我别无所求，只求你放了司音和他的家人。你是不肯原谅我。 这凄苦的一段情，害了你我，还有他，没有结果的爱情，是我们痛苦一生。情势男女相许，两情相悦，没有爱的结合，那婚姻只不过是一种形式。 司音是对的，他绝不勉强自己。
司音是无辜的，这是我们的孽债，应该由我们来还。好女儿，妖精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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是我一生的挚爱，我苟且活到今天，都是为了你。既然生不能和你共欢爱，死我也要永远伴着你。你慢点走，慢点走，你等等我。司音，我的好女儿，娘永远都爱着你。司音，司音。
你等着我，我马上回来。我已经满足了你的愿望，放心了吧，你该上路了。父王母后，女儿别无他求，只希望在我死后能够将我的尸骨埋葬在天尽头，这样子我们夫妻俩以及一双儿女也算是团聚了。四爷，我害了你，也害了他，你的亲生母亲。要你来替他说情，走开。把他应该得的东西给他。父王母后，女儿实在是百般不舍，舍不得我的牛郎哥，舍不得我那对可爱的儿女，舍不得天尽头的百姓，舍不得美丽的天和地，云和水。我们一家人才刚刚开始过上幸福美满的生活，我多么想跟自己心爱的人
白头到老，看着自己的儿女长大成人。不过现在我是看不到这一切了，但是我还是过了一段宁静美满的生活，死而无憾了。父王母后，女儿在此向你们拜别。陛下，你这样成何体统啊？你要学会自律自爱，我真替你感到羞愧。休得多言。织女星，你速速自裁吧。够了！我的姚姬已经死了，到底还要死多少个，你才肯罢休？各位父老乡亲，天河边上的情景我都告诉你们了，司音呢就要被王母处死了，大家说说我们应该怎么办呢？司音对我们有恩呐，我们得想想办法救他呀。司音是我们天井头的恩人，我们不答应。对，我不答应。牛郎是我爹爹，天又怎么样？天也得讲理呀。对呀，天也得讲理呀。哎，司音嫁到了刘家，就是天地头的媳妇儿，该不该呀？对呀，是亲妹。对呀，司音是我亲妹。对呀，大家都想想办法吧。
我周公敬代表天尽头的乡亲们祈求上苍，织女星虽说是天上的星宿，可她已经嫁给了我们这里的牛郎，那么她就是我们天尽头的乡民。她积德行善，贤淑聪慧，为我们天尽头带来了清泉，消除了瘟疫，他给我们天尽头造了福啊，他是我们天尽头的大恩人呐、啊、祈求上苍饶恕他吧。是你，天尽头啊，云依依，花草也有情。天尽头啊，炊烟起，清风吹不已。天尽头啊，有个你，一生只爱这一次。天尽头啊，长相依，悲欢只为你。